南华大学终身学院宗教学研究所，觉明法师，佛光山的吧，佛光山星云大师创建南华大学，在嘉义大林。中国大陆广东北部潮州潮汐应该说潮汐韶州潮汐，古代说韶州，唐代说韶州潮汐，曹操那个曹呢，潮汐，南华禅寺，古代是宝林禅寺古代宝林禅寺，现在称那个南华禅寺，广东北部韶关嘛，附近嘛，潮汐南华禅寺。台湾的嘉义大林有南华宗教学研究所、南华大学，还有蒙古的小姐都来学习呢。蒙古的小姐都来念南华大学呢。希望有缘能够得口梦圣道三宝心法。参考六祖坛经做产品，此门坐禅曰：不看心，亦不看境，亦不是不动，是用那个看字，但是后来日本人有校订以后变成那个不着心不着境了。后来网络用的大藏经也是用不着心不着境，但是从历史的脉络来看，应该是不看心不看境。搜寻那个大藏经资料库就可以找到很多不看心不看境相关的资料。和搜寻论文六祖坛经做产品研究，六祖坛经做产品的研究以不看心不看境之辩证为中心。